客沿着轨道一路滑行，看似没有异状，但就在即将要到达终点的时候，游客不但没有停下，还继续滑行，最后人直接从轨道的终点飞了出去，当场重摔在地。这时一旁的工作人员才赶紧追了出去。原来这个游乐设施就位在屏东垦丁，有民众在脸书上 po 文爆料说，这间游乐场的设施相当的不安全，除了这个让人体验遨游天际的空中飞人之外，还有另外一项游乐设施，那就是骑乘沙滩车，也有安全上的疑虑。有另一名游客也说了，他们一群人租了12台沙滩车，但车子才一到下坡，就有4台打滑，还有沙滩车翻了一圈，车上的人不但跌倒，还差点被车子给压伤，相当的惊险。也因此有民众呼吁了，希望相关单位能够到场勘查，别出了人命才在事后检讨。以上是我们得到的最新消息，把时间镜头交给棚内。多谢郑凯，嘛是拄才收到上新的画面，要来看到高雄一间新娘衫店顶仔卡顶面的天棚半暝强强规地落落来，喊到插伫下骹，拢撞6只学倒摆。新娘衫店的员工嘛，拄好伫咧下班下班了后，伫下骹开工破刀，险险去扫到风台尾。详细情形继续要请记者蔡婉如来带咱了解。婉如。好主播，整片木质的天花板就这么往下砸，硬生生变成地板，轰然巨响，把当时在一旁聊天的2位民众给吓坏了。才刚下班，坐在一旁的7楼聊天，突然之间听到巨响，就见到一旁这一间卖结婚礼品百货的店家天花板掉落，简直是被吓坏了。虽然没有砸到人，但当时这个底下是停了6部的机车，全被砸中。他没有当场吓到。就是有吓到啊，或者是像迄咱咧天花板安尼有无？咱是不是拢会天花板会垫迄个房？天花板的房啊。对啊。目睹天花板坍塌，民众是惊魂未定，躲开之后是紧急来报警。意外就发生在今天的凌晨，位在高雄中正3路上的这一间结婚礼品店，7楼上方的天花板突然整片掉落，当时停在下方的6部机车来不及移，完全被砸中。警方到场是紧急先拉起封锁线来管制。由于这个天花板是木质的，初步勘验不排除可能是木材老旧引发这个天花板掉落，但详细的原因有待进一步厘清。以上是目前掌握最新消息，时间先还给棚内主播。多谢婉如，搁再来关心南方澳啊跨港大桥放落来，其中一个吊箱困迷1年的渔工，6天后总算已经精神。这个桥放落来事故引起拢总6个外国渔工不幸过身无命，也有12个人吊伤，互人送去病院。其中一个今年29岁1年的渔工，因为脑症去测吊伤，面的骨头规断去，昏迷6天了后，昨下这总算已经精神。病院方面嘛讲到，伊拄入院的时，昏迷数字敢若6分到7分，伊的表小弟赶来到病院，甲伊照顾，也有一寡共乡的拢替伊加油赞声，互伊的意志更较坚定，已经精神啊。昨昏嘛是过身渔工头7个日子，宜兰县政府特别放假办一个晚会，要来哀悼。搁再来看到社会事，这是闹热的台中一中商圈有小弟哥偷袭查某囡仔，多人和厝内人做伙来到台中一中商圈来踅街，无意外发觉一个查甫囡仔黄叶叶，详细一个甲看，发觉讲伊的骹倒有一支尖空的摄影机，咧偷袭查某囡仔的裙骹，阵啊赶紧去甲报警察。也毋过这个布书鬼伊嘛真干巧，赶紧甲记的骹甲毁掉，互警察掠无证据，即嘛敢来当呼吁被害者赶紧出面来认。店家监视器画面翕到一个汗臭真好的查甫人掠到一个身躯穿白衫的查甫人，而且将伊手掠伫咧骹侧边，一直来咧甲问。刷落来一个穿短裙的查某囡仔嘛出现，伊敢若就是防偷袭的被害者，伊举出手机来敲电话报警。这个时阵汗臭真好的查甫人，佫用手举这个穿白衫的查甫人的骹。敢亲像是咧讲，你骹顶的尖空摄影机就是你偷袭的证据。我鞋子上面有针孔，就是很奇怪，一直靠近女生，脚好像贴很近，然后脚伸出来，然后就有人觉得他怪怪的。原来闹热的一中商区传出有偷袭的色龙。有民众伫咧面册顶铺文讲，假日甲厝内的人去一中商区来踅街，煞发现有一个查甫人的行为真奇怪，一直甲伊对着，无想到进一步发现，这个查甫人的骹顶悬竟然有倒尖空的摄影机咧偷袭查某囡仔，互伊惊一个随着报警察。手机啊，它是没有一个相关一个偷拍的一个资料。
警方接到报案，随着赶来现场，但是刚巧的这个嫌犯刷抢进前，将记录卡拗好长来暗藏证据。因为无证据，加上无被害人出面来指认，属于告诉那一轮，警方嘛无法度追究责任。也会怕自己会遇到，自己会比较稍微保护自己。世界民众一听讲有偷袭的色狼，大家拢袂安心，敢若会当家己加注意身躯边无熟悉的成分人。警方嘛呼吁，若是有被害人，希望会当勇敢出面来认，嘛会来加强一中商区附近的治安甲巡逻。记者综合报道。人讲画虎画皮人画骨，知人知面不知心。名医柳林伟过去捌因为红中口的代志去街路抗议，捌参加过太阳花学运，互人俄罗斯社运医生，却互人料想袂到，伊互一个姓林的查某囡仔，讲伫车内强要甲人针。台北地检署进一步调查，柳林伟用同款的步数，甲另外2个查某囡仔卡来手来，昨依照3个强制猥亵罪，甲柳林伟提起公诉。生得真斯文，捌伫咧病院做医生的柳林伟，争议不断，担任独立媒体执行长，因为偷用公款方式透露，后来改做生产医疗保健相关的产品，各项指控募款无透明，一波也袂平，一波又搁起。进前伊搁捌互查某囡仔来指控，对伊无礼貌，如今搁互检方来起诉。您的电话将转接到语音信箱，多声后开始计费。电话关机，无愿意来做回应。这个查某囡仔当初控诉，伫咧2015年熟识刘林伟，对方来邀请来面试，煞伫咧车顶互要求要抱，甚至是来针。事后，这个姓林的查某囡仔因为唔甘愿受到侮辱，破网络来指控刘林伟。虽然嘛对这个查某囡仔提出妨害名誉的告诉，但互检方以无起诉来处分。社会运动的活动拢会当看到伊，伫咧红掌区事件嘛捌行上街头，搁捌参加过太阳花学运，风称呼是社会运动的医师，受到指控有对查某囡仔无礼貌的嫌疑。事后检方调查发现，搁有另外2个查某囡仔嘛，互柳林伟以同款的手法来对待。根据了解，柳林伟以做网络平台业务的压力真大，来强迫这个查某囡仔，才搁借机会来甲针，也是骹来手来，或者是以斗摒扫做理由，招伊去大的所在，假先请查某囡仔来掠铃，搁来对伊无礼貌。虽然坚持无承认，一直辩讲这是无实的指控，但检方根据相关的事证，无采信伊的讲法，依法来起诉。记者综合报道。另外，消费消息来看，就有消费者去一间连锁超商买油钱的豆皮，登记钱了后，步步的发觉讲豆皮一寡所在，哪会生做哪亲像是芳寿型，敢若是汤团的收共款，惊一个唔敢搁再食。卫生局进一步讲，这真有可能是咧烘豆皮时铺伫咧顶面的油泡，引起着这款亲像芳寿的情形。不过，为着要让消费者会当安心，也是把产品送去化验。倒油煎豆皮，原本健康的皮一时啊就变甲变一变。毋过，伫咧高雄一个查某人对超级市场买，转去厝食到一半才发现，竟然出现那芳香的外皮，很恐怖，很像昆虫的什么东西那个样子。这一块我就没有吃，我就把它捡起来看。消费者感觉亲像糖的收，嘛亲像8条炼制了的面包，但是毋管是像啥物，伊拢已经惊到毋敢搁食落去。大部分的人都叫我不要吃了，还有些人说很恶心。来看包装顶悬并无过期，实际行去超级市场内底，煎豆皮货架顶甲边仔生鲜的产品，拢看袂出来有啥物问题。我先看了不能做这款，因为我不确定那是不是有问题的。到底食落去是毋是会出问题？消费者等袂赴一站一站的主管汇报，提起卫生局相关的专业人员讲，对外观初步看起来应该是甲油煎的过程有关系。在炸的过程当中，它就会起泡，冷却了以后，它就会有出现类似像那种泡泡那种蜂巢状的，应该是属于正常的一个现象。卫生局已经对相关的产品来进一步检验，若是有查出无应该有的物件，就会罚3万到300万。虽然消费者食同一包产品，目前无出现健康的问题，只是过来看到这块豆皮，也是感觉真惊。记者综合报道。
讲到这，继续来看到学校食品的规定愈来大愈严格，合作社会当卖物件嘛愈来愈少，有学生的人数较少的学校，因为合作社根本就无趁钱，拢已经收起来。台北市为今年3月起试办学校智慧贩卖机，即马教育局规划讲要全面开始伫咧学校采贩卖机，引起时代真烦恼，嘛足袂放心。因若用悠悠卡买物件，有可能会乌白开钱，嘛有可能会留啉伤过济饮料。使用电子票伫咧自动贩卖机买物件，这是台北市部分的国中、国校的学生啊真事常的代志。因为学校食品的规定较严格，合作社会当卖的物件是愈来愈少，加上人数较少的学校，因为合作社营收无符合人力成本，拢来结束营业，所以台北市对今年3月开始试办学校智慧贩卖机，未来教育局更加规划要全面来实施。想袂到引起家长的质疑，烦恼小朋友会乌白开钱，或者是因为安尼来啉伤济饮料。他可以不用排队，对，可以不用等很久，只要带一张卡，然后走来走去，不用带很多零钱。比较常是买饮料。就惊贩卖机伤方便，学生啉伤济含糖的饮料。不过学校表示，贩卖机内底卖的物件拢有符合教育局的规定。除了文具甲用品，一般敢若会有水、牛奶、豆奶，甲100%的果菜汁，这点心甲饮料，总热量嘛必须伫咧250大卡以下。掺糖的食物嘛袂当超过总热量的10%。自动贩卖机是智慧型的，教育是要把未来的生活学生所需要的东西，甚至的交给他。就是学校的空间比较够，那我们也许可以尝试在这些学校呢走向所谓的无人商店。计划打造智慧城市 AI 人工智慧贩卖机，会豆豆进入台北市的校区，上万伫咧明年9月就会全部来安装。若贩卖机内底卖的物件，教育局表示会当由家长会甲学校组成的委员会来讨论推广的同时，嘛袂当危及咧学生的健康。记者综合报道。搁再来看到有遮搁有掠行程，拜四起就是四康国庆小年线假期，敢计划好要去倒位佚佗行咧？真侪旅游社业者拢杀规套的行程，像讲行就行，一天往回来到龟山岛看海猪，或者是来看即马才有的金针花花海行程，拢互人看甲心凉鼻吐开。若是想要来到屏东看国庆烟火表演，嘛会当报名屏东县政府和旅游社合作的一天行程。你是来到屏东风景所在行咧？暗时就会当看烟火，俗俗的几套行程600有走。海猪跳出海面，亲像会甲游客小酒问同款。双十年假就要到啊，敢有想到要去倒位佚佗咧？即马就有这个旅行社杀出这种佚佗包便便的方案。这种话行就行的高日行程，要来去龟山岛看海猪啊。我们这一档其实销售状况还不错。我们最近其实针对了就是一些网红 IG。对，那比较热门的一些景点，对，其实我们也有推出一系列的商品。结合北部真夯的这个拍卡景点，唔免家己赛车，旅行社会包车带你四界绕，深澳的唱片岩、随风不厌亭、低高山，也是伫个6坑斜坡索啊道来看这个阴阳海，遮尔水的景致拢通互你看甲足欢喜的。国庆连假要出去佚佗，也阁有这种的，贵济限定系列，坐代替环岛之星 Hello Kitty 的火车。来到花莲金尖山欣赏金尖的花海，这嘛是真夯的。若是讲想要去屏东来看国庆烟火，嘛会当有这款的算法。屏东县政府甲旅行社合作，杀出这个一日的行程，上俗的套装600块有走，对分家南高平出发，来到台湾的设计店区，来一个文青之旅，也是这种亲自登录的巧克力豆 DIY。农场行搭，当暗时的时阵，才阁转来屏东和平公园看烟火。民众若想要伫国庆连假来佚佗，就要赶紧来甲规划一下。记者综合报道。像是这国庆的烟火，唔那是干那安尼，也阁有火车游行。拜一先公开，今年拢总23个单位做伙参加，其中上介贵的火车都要开300多万，设计人拢是功夫真点。像讲台北市车道真互人喜欢的好运米上展，若体育使用职业野球来做主题，甲主视角台湾狗设计做古锥版，伫咧双十节才正式公开。也阁有一寡咱台湾的邦交国和非邦交国嘛，拢会参加游行。内政部讲到时阵。
国庆迄天会有什么活动？即马国庆游行的火车伫7号成功开啊！第一批23台火车有什么特别的所在？带你来看卖。比较特别的部分，包括台船公司跟汉翔公司都来邀请他们一起来参与国庆花车的这个游行。代表国际各族的汉翔、甲国南各族的台船，拢是头一届参加火车游行，算是国防自主。另外，体育署的职业野球火车嘛有特别的设计。我们是从2017年开始在台日对抗赛的时候，其实就有在运用这个视觉。可爱的这个 Q 版的部分，就是搭配花车跟吉祥物，就是在这次的国庆游行会首次在国人面前亮相。伫国际顶的代表中一个台湾犬，评价有够高水的。首都台北嘛，请行展来伫火车顶的为台北做行销，会当叮当的乡镇巴士停宽背饮水机，伫这台火车顶的拢看到。我们有熊站会在那边一个主题专区，跟着大家市民来欢迎大家一起带着孩子来亲子来游戏。民众嘛免烦恼无参加到国庆的火车游行，因为这23台火车伫国庆的迄暗，就会刷去中正纪念堂展览，现场阁有表演甲旗仔，互大人囡仔会当做伙起耍。今年在花车游行的队伍里面，其实会有非常多的友邦国家一起来参与。我们现在算得到的友邦都会参加，那甚至有非友邦的国家。另外，互人真期待是这届火车游行，阁请到国外嘉宾，若是有邦交的和无邦交的，嘛会来参加。到底有倒一寡国家会来？可能就要等到国庆的迄天才会知影。记者综合报道。拄则看到过节，煞要带大家来看过日子。因为烦恼退休了后，退休金无够用，嘛烦恼退休了后生活较无趣味。人力银行上新的统计发觉讲，台湾拢总有473万靠回劳工，退休了后想要搁转去食头路，也毋过有8成人伫找头路的时，恐惊互人看无目地。另外调查嘛发觉讲，这靠回劳工想要转去食头路，薪水差不多是3-4万，比本来月级减2-3万块。另外，咱嘛看到餐饮业大卖场甲看好这个头路，因为条件毋免讲真悬，特别有侪人想要来捧这个饭碗，食这个头路。甲豆花留起来，再搁放绿豆仔这个配料。53岁的吴女士原本是想要重返职场，要再度来就业，毋过煞四界碰壁，上尾也只好家己创业来做豆花店的头家。我们想说我们只要肯做就好，可是有的雇主他就会说他会考虑到你的年纪啊，还有你的体力啊，大部分会不要啊。3度就业，我这个年龄的电脑都不会，后来我就开始学习，那我也去上课。人讲食一回学一回，就惊讲二度来就业会去拄到困难。真侪中老年人拢咧拼进修，来提升自我的能力。根据人力银行的统计，国内有473万超过45岁以上的中高龄的劳工，平均有8成的人伫二度就业重返职场的时阵，会去拄撞到歧视的问题。除了讲年龄较大会互人看较普，连薪资甲职位嘛和心目中所想的差真济。另外，无法度上夜班，嘛互人犹豫讲是学习能力真歹。这嘛是二度就业会去卡调到的原因之一。伫调查内底，佫进一步显示讲，以餐饮业、大卖场佫有看护这个行业，因为入行的条件较低，嘛正做二度就业的热门行业。不过，若是甲起薪甲原本食的头路薪水来甲比一下，上无减低2-3成。干单有3-4万尔，61岁的退休帽，我觉得还是会往上爬，因为毕竟现在少子化情况下，我觉得越来越多企业会希望透过这个中高龄劳工来填补这个少子化缺工的一个情况。专家推测讲，受到少子化的影响，国内就业人力市场出现断层，安尼未来退休的年龄就会一直变较老了。若是有想要成功二度来转去职场，建议讲就要提早进修，也是讲搁去考证照，安尼找头路才袂定定去吊搭。记者综合报道。带大家关心上新的场面，这是台中市市政府伫咧推扫美乐地计划，要来改善5座公园，也有8个公共便所，甲一寡旧的这个马桶改做坐。另外，带囡仔无障碍便所嘛会当变较济。按算今年年底进前就当做好势。下早市长罗秀燕参加动工祈福的仪式，伊讲要互市民全新的体验，带大家做伙来听市长的讲法。我想地方民众那大家最多的反应之一，那我们包括我们立委、议员、里长，他们很多人的反应那公园是民众很重要生活运动的地方，那可是公共场域里面的公厕
常常都让民众为之却步，因为有时候脏臭难闻，那有时候甚至成为治安的死角。因此呢，新市政团队上任以后呢，我们听取民意，我们觉得我们在推动共融公园的改善计划里面，那加了一个很重要的子计划，就叫做厕所革命。那我们要把公厕做好，那如果说从基本的生活面都能够提供干净、明亮、安全、舒适可以使用的一个厕所的话，那我觉得市政才及格。那么也因此呢，我们第一批的计划是在5个公园当中改建8座厕所，对不起，5个公园，5个公园对，5座公园里面改建8座厕所那虽然这只是起步，但是一定要开始，我们会逐步的翻修台中市的公厕让民众在生活上在使用上更方便、更干净、更安全。加强的是包括亲子还有我们这里面这个厕所革命里面有几个重要。第一个呢，要符合性别比例。我们知道女生上厕所是男生的3倍时间，所以你常常看到在厕所上厕所的时候，女生大排长龙，那男生轻松如意那也因此呢，我们会符合建筑技术法规那把这个厕所的比例男女调成1:3甚至1:4那可以达到大家可以节省时间来上厕所。第二个蹲坐要符合比例，因为我们知道有些身心不便的朋友，或者是比较年长者，那或者是身体受伤的人，他常常一排的蹲式的话，那常常会苦都给背起来那甚至在里面跌倒受伤的很多。那也因此呢，我们也会把蹲坐的比例做适当调整。第三个就是符合身心障碍的他们本身使用的方便，另外做亲子的加强，因为我们知道小朋友去做大人的厕所，等下把本受来对有时候也够不着等等之类的。那么也因此呢，我们怎么样让亲子们去上厕所不再视为畏途？那包括这个尿布的平台啦，包括小朋友的洗手小朋友的上厕所等等都会一并考虑。最重要是一定要通风、明亮、安全那不应该积水的地方不应该积水，该有水的地方要有水，可以方便洗手等等那这些我们都会做一并的改善。好，咱拄则听到就是台中市市长罗秀燕上新的讲法。另外，这个面同款是上新的现场来看到冈山一栋租人的套房，那是违章建筑，3年来8届互警察查到妨害风化。下早市长韩国瑜亲身带队要来听，详细情形继续连线记者孙桂冠来传来了解。桂冠。是主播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大钢牙正在拆除这2层楼高的铁皮建筑。而其实这一栋建筑呢，它本身是违章建筑。不止如此，它在3年内还被8度抓到有妨害风化的案件。因此呢，高雄市政府这一次是祭出铁腕来直接拆除它。而一早，高雄市长韩国瑜也特别到场督军看看拆除的过程。不过屋主对于这个拆除的时间是有一些维持的，因此市长韩国瑜到场之后，他也立刻澄清。我们先来看看现场的情况。我公门来好我们迄路我就随开始动作，就开始已经贴有迄路，结果你今仔个用这个大身上劳民伤财嘛，对不对？我就未了解讲，你若讲我无接受讲迄个，恁的指示来做，我拢有听恁的指示就卖用这大身上要互惊到。咱这是3档8届妨害风化，这块是政府禁卫立场啦。我知。那今天发生火灾危险，还是有一个出一个重大刑案啦。这是绝对老百姓无得接受啦。而面对屋主拦路陈情，高雄市长韩国瑜表示，拆除违建是政府一定得做的，而且这还关系到民众的安危，所以不能轻忽。不过，对于屋主在意的钢构部分，韩国瑜表示已经请公务局注意，在拆除的过程中能够尽量保留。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情况，先将镜头交还给彭磊主播。多谢会馆。另外，这方面要来关心台北市市长郭文哲批评民进党的政府两岸关系是30年来上歹。总统蔡英文下早参加玉山论坛进前，伊嘛讲到两岸关系无好歹问题，敢若有国家利益的问题。咱做过来听拄则总统的讲法。这个两岸关系没有什么好坏的问题了，两岸关系只有我们国家利益的问题了哈。那这几年来我们的两岸政策采取了一个非常理性的立场，也就是在中国步步紧逼的情况下，我们采取不挑衅、不冒进，但是我们坚守我们国家的立场那我们在两岸的交流上也让它维持正常的交流
那倒是中国的以这个大陆观光客作为它的一个政治的手段那所以我在这里要再一次的讲，每一个政府在每一个阶段，在不同的阶段都会以国家的利益来考量它的政策那两岸关系尤其是如此。总统，那个蔡壁如在 LINE 上面就是转贴，然后说你的论文是假的，那柯文哲回说，那这个事情看了笑笑就好，你觉得笑笑就好？我想这几天这个事情讨论蛮多的了倒是柯市长我倒是期待他能够更严肃的看这个议题那也要更有这个同理心了。好，谢谢了，谢谢。比较幸运的武则天，总统怎么看这样的一个比喻？好了，有没有下一题？没有的话就结束了。好，谢谢了，谢谢了。我们时间因素。对，林太太跟赖清德要到美国，你有没有给他们什么样的讯息，他们带去？他们俩都很有经验，他们知道要怎么做了。谢谢。谢谢。另外，这方面来关心南方澳跨港大桥放落来，到立法院继续追查检查桥的弊案。落尾发觉讲新北市还有危险的桥，煞互人评鉴是优良的，未输奥拉加苹果。详细情形继续连线记者李英平来查来了解。英平。好的，主播观众带您关心立法院的最新情形刚刚立委黄国昌呢是在爆料，新北市也有危险桥梁，而且这个桥梁的劣化程度呢是被归为严重的。而这些桥梁呢同样存在弊端，它在品质检测和品质保证两个部分呢，都是经由转包或是推荐包给同一间公司，而这间公司的登记人呢，跟南方澳大桥承包检验的名称都是同一个人，都叫做陈明正。交通部公路总局的代表稍微说明一下，按照你们目前的规范 ，QC 跟 QA 可以交给同一个单位做吗？政府的桥检报告的部分对不起，我先插一下，我刚刚问你的是按照交通部的规范 ，QC 跟 QA 可以有。以我们局的部分因为我们委托顾问公司办理 QC， 就是作为桥梁检测的部分那在品质保证的部分我们会有3个阶段。第一个，我们第一线的公务段会办理抽检，就是抽检它桥梁DERU 的正确性跟基本资料。那第2级的部分，我们会由工程处再抽检一次，由工程处来抽检公务段跟顾问公司抽检的结果的正确性。对不起，我第一个问题还是一样QC 跟 QA 可以由同一个单位做吗？目前因为我们 QA 部分是由自己办理 QA 那原则上当然 QA 跟 QC 依照一般规定，当然是以同一个单位来做会较有疑虑啦，因为会有球员兼裁判的疑虑那奇怪，你们怎么连自己站稳立场，交通部都做不到上面就写得很清楚啦 ，QA 要委由第三方公证单位然后你今天坐在这边只敢说QA 如果还是交给同一个单位做，会较有疑虑。你今天如果中央主管机关的立场是这样软趴趴的，上行下效到地方县市政府的时候，大家就讲交通部说只是较有疑虑没有说不可以到底是可以还不可以？好的，其实桥梁检测呢，后面有需要3个程序包括品质管制、品质保证，还有外部稽核。现在在前2个程序呢都被发现有状况刚刚黄国昌呢就立即强调需要这些官员来提供资料，而黄国昌也抨击呢，前一天交通部次长是承诺他昨天就要给资料，结果他昨天等到晚上也不见资料送来所以他也强调呢，交通部应该要硬起来。以上是现场的详细情形，主播。多谢影评继续在地事事行行要来看到人咧讲人重症佛重光，德维福海江富士农工和信道俄罗斯桃园航空的守护神，伫咧桃园航空城中心点第3跑道预定地段位内，2年前因为新明无答应要迁庙，落尾经过专家进一步研究了后，发觉庙所在无影响到飞安的问题，福海江唔免迁走。也毋过附近的百姓这几年拢已经搬甲差不多最近庙方搁再跋杯，这届新明总算答应。跋到上杯，点头答应要迁走。上杯，头一上杯，头一杯甲跋落上杯，信徒目睭是安尼金金上，正期待后一杯。上杯落地，上杯哦。笑杯，过来一杯是笑杯，无关系，拢总爱跋2轮，一轮都爱跋10摆。不过新明的圣意指示，还搁伫咧后壁咧。上杯拢总跋7杯。
新明有因准拢总因7个杯，决定要搬庙啊。这间伫咧桃园德维亚的福海宫已经有165年的历史。奉祀的是漳州府的信王公，因为这个福海宫就伫咧桃园航空城计划区内底第3跑道的预定范围。6年前，互人划入去桃园航空城计划2人区，不过事当时信王公无同意签署。经过专家勘验了后，嘛认为讲这个宫庙袂去影响到飞行安全，嘛无算讲是跑道的障碍物，所以就无甲刷庙。不过庙边4颗链长的空地啊，经过征收，土地就一直揪水去。庙若要办什么活动，嘛变甲真无方便。最近这几年来，伫咧2人区的百姓嘛拢交搬走去啊。庙方嘛认定讲，安尼风水嘛已经败去啊，所以才个请示神明，得到7个圣杯，答应要刷庙咯。嘛是配合咱国家政策吼，来迁开了咱这个福海宫这个庙地吼。这个时间已经6年啊。航空守护神决定要来迁庙，目前还阁无确定迁庙时间甲地点。不过庙方相信讲，不管是迁去倒位，虔诚的信众拢会对到倒位。记者综合报道。也就是夜道人继续来看到庆祝9月重阳德山镇杀好康，这是当年9月重阳南投德山镇拢会包1万块敬老金，予德山镇上百岁时代。南投指南宫搁再加夜，另外包1万块的大红包，也搁有1卡2钱的金手指。指南宫大出手，针对指南宫在地社了里超过70岁时代，大家人拢有1卡金手指。另外附近3个里超过90岁时代嘛有，予大家时代拢笑甲嘴啊利塞塞。双手一个伸出来，手指头顶悬的手指是安尼金色色，甲算看卖1、2、3、4、5、6、7，拢总有7卡手指。这个手指是安尼光莹莹，阁有4人的目睭是倒位来的压射的。原来是南投指南宫为着要庆祝重阳节，大出手发放的金仔手指。74岁伯公啊，就甲咱照顾。咱地方的老人，家己来要照顾身体的，好多一酒这2个一刀。这个老先生今年已经70多岁，伊的金手指嘛领7卡。逐年若是到重阳节，德山镇公所拢会发放1万块的敬老金，予镇上10个这个上百岁的老者。指南宫嘛，阁加注送1万块的大红包，另外阁送1卡2钱的金手指。唔那安尼尔，指南宫真大方。自这个民国90年开始，指南宫徛地的社了里，70岁以上的这个长者，伫咧重阳节这天拢会当领到1卡1钱的金手指；90岁以上的都会当领到2钱的金手指。也若这个挖近指南宫的山庄里、富山里甲中央里，90岁以上的老人，嘛会当摕到1钱的金手指。安尼，互当地民众一直咧讲，足甘心的。迄个这次就是由来，就是阮迄个指南宫吼，人写的金牌，吼，土地公、土地婆派金牌，阮就甲拍到手指，要来送互遮吼100岁以上的迄个老人人。指南宫甲土地公甲土地婆的金牌，甲拍做金手指，来孝敬这个里的老人。会使讲是平安国吉利，福地福人机，乃当甲指南宫来做厝边，真正是下包满，足好康的。记者综合报道。人咧讲老的老步定继续健康食饱日，就要来关心稳酱赛车长时间一定要维持同一个姿势。导人这2个月开始腰脊骨，也阁有这个肩胛头、阿妈筋筋拢会酸痛。来到游乐园坐360度，坐圆箍仔游乐设备，阿妈筋当场啪一声，无再掉滑头。一个互医生看，才知讲原来是阿妈筋的骨头噗去抵到神经，该在经过神经减压的手术已经好哩啊。顺着剃刀高速按下骹冲，过来射一轮，正面的角度，互人看到是心跳加速。啊无就是参照这款360度转射风火轮，袂少人爱去游乐园佚佗，特别是大胆的人，拢介意耍刺激的游乐设施。但是爱细腻，追求速度感进前，就爱注意家己的身体状况。处理。台中一名28岁张先生，平常时的工课就是开车。2个月前，阿妈筋酸痛，后来背惯、大药膏，休困1礼拜了后，甲朋友去游乐园佚佗，来耍360度射灯的游乐设施，雄阿妈筋啪一声，当场就无法度滑头，双手佫出现麻甲痛症状。经过一个加速减速，就是瞬间一下子就是很快的速度，就是上下，椎间盘明显的突出。医师研判，患者可能是因为长期开车姿势不良，造成椎间盘较脆弱，加上游乐设施的高冲击力，才来造成阿妈筋第5指到第6指椎间盘突出，抵到神经。长时间的久坐或久站，太大的施力给椎间盘。
譬如说搬重啊，椎间盘就会提早的破坏。医师表示，椎间盘突出拢是长期姿势不良来造成，高冲击的游乐设施，还有开车、骑车、向打洞啊，拢会产生高压，互阿妈棍来受伤。好佳在张先生后来经过神经减压的手术，将这个椎间盘来切掉，再来加装活动式的人工椎间盘了后，总算互阿妈棍会当自由来转世，唔免阁受苦。记者综合报道。跳过一个广告了，继续要带大家看大自然的力量，实在互人看甲目睭无转轮。这款的石头，伫咧美国也有墨西哥这块位啊，都要几落百年才会结做这款花蕊的形，互人讲是沙漠玫瑰石。自从自然融化以后咧，感觉迄早暗光足清新咧。饮水吼，浸差不多10至15公分内底，就较无迄杂草，啊试验起来有差别。流水、田野还有青草的味道。无锡旁边这块田埂，透过自然农法，干净整齐，更蕴含生机。咱这药膳耕作了是一个苦道啦，做豆鱼啦、河流啦，这咱田地拢有真济，拢个回到倒转来啊。暗时也是拢，感觉咱这住户，拢听着讲哦，要困的时拢这水鸡。大语文千万字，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拜一日。今仔日要来甲大家小解这字，这字咱生活中嘛常常讲会到，可能真侪人唔知讲原来这字是安尼写，这字就读做丁，丁就是硬的意思，也就是十钱的意思。颠倒边的词就是软，要带大家小解两个词。头一个就是定壳壳，这个意思就是形容一个物件真定的程度，会当讲真定。第二个词就是定倒，代表物件真结实、真勇的意思。咱用一句话来举例，甲这两个词夹做伙。譬如讲，这只椅啊做甲不止啊定倒，规只定壳壳。搬的是一个无细理花落壁，倒伫涂骹，也阁规只好好，拢无想到，实在有够勇。今日小解这一字定，提供予大家参考。继续要来看到大自然的奇妙，实在互人看甲啪啪啪。沙漠有一款一蕊一蕊的石头花，这款的石头花是伫咧美国、墨西哥也有摩洛哥的沙漠，都要几落百年才会当结做花蕊的形。因为外形亲像玫瑰花，互人讲是沙漠的玫瑰石，会当有欣赏的价值，摕来送爱人啊，或者是送心人，代表久久长长。行伫看蒙蒙的沙漠，目睭为涂骹看，有时阵会出现一寡外形真特别的石头，这就是沙漠迄种所在才会有的石头花。伫沙漠地面看到这奇怪石头了后，佮继续甲挖落去，定定拢会当发现更较侪、更较大的石头花。哇！石头花主要出现伫美国、墨西哥甲摩洛哥的沙漠内底，表面看起来一片一片，就亲像开花玫瑰同款，所以嘛叫做沙漠玫瑰石。Wind constantly blows on the selenite, embedding the sand within the blades. Now, over time, additions of water help form the signature rosette shape. 这种石头主要的成分是透石膏，上少要经过几落百年的时间，才会变做玫瑰花的形。听讲沙漠玫瑰甲水晶同款，有一种特别的气场。伫静坐的时阵，边仔放一粒沙漠玫瑰，对注意力是有帮助的。Desert rose is the perfect meditation tool that helps one stay grounded and balanced. This stone activates our root, crown, and sacral chakras. 沙漠玫瑰石出现的条件真特别嘛，真歹达成，加上要学嘛，真歹学。毋若有欣赏甲受众的价值，摕来送介意的人，嘛代表爱情会当久久长长。记者综合报道。休困一个广告了，食饭时间手路菜要带大家食无共的手路料理，来看到人咧讲天然的上好。这间餐厅的料理拢无掺糖、无掺牛奶，速空气低温来煮食，嘛无掺人工的鸭味料。自从自然融化以后咧，感觉迄早暗光足清新咧。饮水吼，
浸差不多10至15公分内底，就较无迄杂草，啊试验起来有差别。流水、田野还有青草的味道。无锡旁边这块田埂，透过自然农法，干净整齐，更蕴含生机。咱这药膳耕作了是一个苦稻啦，做豆豆鱼啦、河流啦，这咱田地拢有真济，拢个回倒转来啊。暗时啊是拢，感觉咱这住户拢听着讲，哦，要困的时拢，哦，这水鸡声听足好诶。维护水土资源，耕作同时也茁壮了生态。友善环境耕作，让稻田恢复成大自然该有的样貌。欢迎继续回来到新闻的现场，时间来到晚到11点41分。今日食饭时间，手路菜同款要带大家食无同的手路料理。人咧讲天然的上好，这间餐厅的料理拢无掺糖，嘛无掺牛奶，速空气低温来煮食，无掺人工的鸭味料，靠家己种的香草来鸭味。头家饲有酸，因为8年前老爸弟的大肠癌，互伊发觉食食实在真重要，会影响到咱人身体健康的话题。决定要带大家来食好健康，食天然的，卖食加工的食品，为4年前开始开店，推崇健康又个好食的料理，叫做原食料理。欢迎上香和牛，这边我帮你准备了特殊的椒盐，然后你可以待会切完之后配上。亲手把好牛套餐捧出来，斟酌甲看5花10色的菜盘，内底有姜仔色的高丽菜、木耳、木瓜、杨桃等等，拢总12种菜色果子。主菜是用低温来料理的美国好牛，甲烘过几啊年阿布卡洛做伙食，口感的变化就多。因为酥肥过，它整个的非常的嫩。然后可以吃到食物整个的原味，就是食材都很新鲜，然后健康的食物很难做的这么好吃，就是不只是好吃，然后也很美观。店内料理拢是用无糖、无冷、减盐、减油的方式来做的，就是为着要互来食饭的人客，唔但食了健康，可以当食到食面的原味。好食的秘诀就是用家己种的香草来料理。炒甲汤收大的香草，用草橄榄油来浸芳，再去甲大头葱下落做伙炒。香菇甲羊菇切切的先炒过，再加菜丝汤头甲柑仔蜜用摆摆火来煮。尾啊加瓜高赞塔入去，试啉一喙啊，柑仔蜜香菇菜丝汤就完成啊！无呢，高丽菜甲柑仔蜜，这菜色扣甲真水，尾手搁来一粒水泡卵，健康的好牛套餐就完成啊！卖看即马对这健康餐的料理拢做甲真是手。伫咧3年外前，饲幼酸也是一个广告设计师，已经做有10多年啊。不过为着爸爸的健康，买手走来创业开餐厅卖原食料理。因为我刚开始开这间店是为了我爸爸嘛，他那时候大肠癌，所以我开这间餐厅其实也是最主要的是为了他可以好好的有很多人陪他一起吃健康的食物。那可是他刚开始知道我要开这间店的时候，他非常的紧张，他觉得这样的食物谁要吃啊？谁要吃菜啊？谁要吃没有调味的肉啊？有想要改变的想法，就调整爸爸食食的习惯，开始食原食食面。食一阵仔了后，爸爸的身体慢慢好起来，互伊嘛是要把这套食食的观念分享给更加侪人。不过开业的前1年半，业绩真无稳定，嘛互人看衰。当你的广告撤档的时候呢，它就会消失啊。可是食物是跟人最容易有一个共鸣感的，而当你看到这个人他喜欢吃你的食物的时候，他脸上的那个喜悦，跟看到一张DM的时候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我现在觉得能够吃得到好食物啊，然后不需要太多的添加物还有加工品来藏拙，我觉得就会觉得非常的幸福。用心做料理，享受家己的工课，就亲手做的健康餐，加上单纯的幸福传给大家。记者综合报道。
自从自然农化以后咧，感觉迄早暗光足清新的。饮水吼，浸差不多10至15公分内底，就较无迄杂草，试验起来有差别。流水、田野还有青草的味道。无锡旁边这块田埂，透过自然农法，干净整齐，更蕴含生机。咱这药膳耕作了是一个考图啦，做豆豆鱼啦、河流啦，这咱田地拢有真济，拢个回倒转来啊。暗时啊是拢，感觉咱这住户拢听着讲，哦，要困的是拢，哦，这水鸡声听足好的。维护水土资源，耕作同时也茁壮了生态。友善环境耕作，让稻田恢复成大自然该有的样貌。乌蜂产地并不使用农药，因此在田间常会有鼠类活动。透过黑翅鸢的进驻，鼠害不但得以防治，见证了友善耕作下的丰富多样生态。它底下必须要有大量的其他的小型动物去支持它的生态系，就会让这里的生物多样性变得非常的丰富。106年开始，农粮署推动了友善环境耕作政策，如今也满2年了。省任通过友善环境耕作推广团体有35家，辅导面积达到了3496公顷，并且还会持续增加，朝永续农业更迈进一步。咱友善耕作，你食起足 Q 的，靠迄个香味。对自然农法的理念，成为让农民坚持走下去的动力。南投的席梦3年前也决定要把自家红龙果园转为友善环境耕作方式经营。做农也差不多10多年了，因为都是在我们部落这样的做农，那想要保护我们这个土壤。大概都要经过3、5年的时间，这个土壤它的那个自己的复育能力才会慢慢的恢复起来。使用有机农法，然后再做友善耕作这件事情，农粮署也提供农民很多相关的补助，包括生态补贴，然后甚至是它跟有机的农民一样，可以去申请肥料的补助，然后也可以去申请一些设施啊或者小型机具的补助，我觉得是对农民很大的帮助。我们这个是会比较 Q 的，还有一种味道很香，对，让我们的台湾的土壤跟环境可以回归到比较自然健康的状态。那相对的，消费者也可以吃到比较健康安全的食物。种出好的作物，吃好的食品，懂得宠爱自己的身体，选择友善环境耕作，也是对生态保育的支持，更重新体现了自然生活的价值。如果可以让另外一个人发现自己的好，这也是一种幸福。人跟人之间的互相吸引，本来就是一种很难说清楚的感觉。开始了，就不要怕困难。每周1至周5晚间10点，《我的男孩》。任何飞上枝头的机会，我绝对不会轻易放过。男人呢，只是视觉动物，我只要 catch 他们的眼睛。Hello， 你有没有洗手？请问是康乐优小姐吗？你上个月就应该还款了。我的手机！这个康乐又到处乱借钱了。你不要过来啊！不要过来！我真的会往下跳。每周6日晚间7点，人际关系事务所。各位乡亲是大家好，我是迄个繁星郑家的郑花甲啦。今日吼要来甲大家讲一件真艰苦的代志。其实也不是完全的艰苦啦，就是阮阿嬷要过身啊。不过阮堂弟嘛拄好好伫准备结婚，规家伙拢回来啊。大家真认真咧准备这两件大代志。阮大家家孙拢有友好，感情嘛真好，父母有恩爱，厝内底吼拢真幸福啦。人讲父慈子孝，兄友弟恭，就是你讲亲像阮安尼一个家庭啦。我即马搁在生，也袂娶，若有人要介绍女朋友我，也是可以啦。
好小啊！请大家5月26号来阮家和阮请。至于要鲜包、白包还是10月14日起，每周1至周5晚间10点。迄台是中校节期抽好册活动，新的9月24拜日起到10月17，翕你含台视中校节期电视画面的相片，甲相片传到我是杨丽花 FB 粉丝团这个活动的po文，都有机会甲杨丽花中校节期好册早倒转去。详情请看我是杨丽花 FB 粉丝团。你那边怎样？我这边 OK。本周5起一次播出双线故事。台湾银行盗领案真凶追，新加坡寄生上流，豪门血泪，最终胜者到底是谁？今年您绝不容错过的超夯神剧就在台视频道。每周5晚间10点，双线故事一起追。你那边怎样？我这边 OK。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台视好戏连发，档档精彩。歌仔戏天王杨丽花重磅回归台视，杨丽花歌仔戏忠孝节义。你上高救着是高，牺牲你家己的死啊！看小宫女如何在后宫中惊险求生，一路过关斩将。延禧攻略。现在我的危险，一个都不会放过。今年最热播超烧脑神剧，考验你看戏的能力。你那边怎样？我这边 OK。叛徒抓到了，我想死了！带出去！男神降临找麻烦，小资女能否逆袭成功？男神时代。我不会真的是喜欢上明天爱的吧？乖乖女竟然变身为超级网红，在这个疯狂的世界里，没有不可能的事。网红的疯狂世界，只要你愿意，我会让你不再骗你。强档好戏给你好看，敬请锁定台视频道。今仔日阴暗8点到10点，台视杨丽花歌戏中校节义。干嘛？我正想找你。社区都是来抓我们的警察，我现在根本回不去了，这都是你害的。拜托你冷静一点。昨天有一个车辆肇逃，我看名单上面有珍妮小姐的车。你收了盗领案主嫌的钱，然后拿这辆头，好像跟谁一直在联络一样。里面是有盗领案的资料，你打算把我丢在这里，然后跟那些人去会合，对不对？每周5晚间10点，台视频道。你那边怎样？我这边 OK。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大家就跟你说林安安不可，你偏偏。好久伫网底看戏看人底，新闻上尾要来欣赏美国佛罗里达州拉戈岛外海办一个海底客机过比赛，当中20外艺术家穿呛水白衫，入去水底10公尺的所在来咧跟功夫。新闻上尾朝台做伙来看卖，感谢你的收看，我是郭义中，祝大家平安健康。小大家继续收看咱台视中道新闻。自从自然融化以后咧，感觉迄早暗光足清新咧。饮水吼，浸差不多10至15公分内底，就较无迄杂草，试验起来有差别。流水、田野还有青草的味道。无锡旁边这块田埂，透过自然农法，干净整齐，更蕴含生机。咱这药膳耕作了是一个考图啦，做豆豆鱼啦、河流啦，这咱田地拢有真济，拢个会有多转来啊。暗时啊是拢，感觉咱这住户拢听着讲，哦，要困的是拢，这水鸡声听足好诶。维护水土资源，耕作同时也茁壮了生态。
友善环境耕作让稻田恢复成大自然该有的样貌。乌蜂产地并不使用农药，因此在田间常会有鼠类活动。透过黑翅鸢的进驻，鼠害不但得以防治，见证了友善耕作下的丰富多样生态。它底下必须要有大量的其他的小型动物去支持它的生态系，就会让这里的生物多样性变得非常的丰富。106年开始，农粮署推动了友善环境耕作政策，如今也满2年了。省任通过友善环境耕作推广团体有35家，辅导面积达到了3496公顷，并且还会持续增加，朝永续农业更迈进一步。咱友善耕作，味食其足 Q 的，靠迄个香味。对自然农法的理念，成为让农民坚持走下去的动力。南投的席梦3年前也决定要把自家红龙果园转为友善环境耕作方式经营。做农也差不多10多年了，因为都是在我们部落这样的做农，那想要保护我们这个土壤。大概都要经过3、5年的时间，这个土壤它的那个自己的富裕能力才会慢慢的恢复起来。使用有机农法，然后再做友善耕作这件事情，农粮署也提供农民很多相关的补助，包括生态补贴，然后甚至是它跟有机的农民一样，可以去申请肥料的补助，然后也可以去申请一些设施啊或者小型机具的补助，我觉得是对农民很大的帮助。我们这个是会比较 Q 的，还有一种味道很香，对，让我们的台湾的土壤跟环境可以回归到比较自然健康的状态。那相对的，消费者也可以吃到比较健康安全的食物。种出好的作物，吃好的食品，懂得宠爱自己的身体，选择友善环境耕作，也是对生态保育的支持，更重新体现了自然生活的价值。如果可以让另外一个人发现自己的好，喂，你好，欢迎收看10月8号的台视午间新闻，我是吴凯。